还是上个视频这台车，没几天的新车行驶的时候有这个异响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有的朋友评论区说是轮子上的螺丝松了，上个视频我们就把这个螺丝紧了一遍，还是不行。有的说是车架或者是钢板上的哪里的螺丝松动了，但是晃动车子也是没有问题的。从声音上区分，应该还是传动部件发出来的声音，因为它是随着轮子的转动产生的噪音。接着把两边这个半轴拿出来检查，轴承和半轴都是没有问题的，依然没有找到是哪里出现的问题。这个声音主要还是出现在车子起步或者转弯的时候噪音比较大。车主说呢，重载情况下声音会更大，空车正常行驶的时候声音是很小的。这个轮子、半轴、刹车片、轴承全部拆开检查了一遍，又重新拆掉安装了一遍，这个声音依然还在，到底是哪里的问题呢？后边这个传动部件只剩这个电机和差速包了，现在我们把电机给它拆掉。这个电机空载这个声音是正常的，有负载的情况下就不确定这个电机有没有问题，那我们只能给它现在先给它换上一个新的电机，再试一下看这个声音还有没有。这个新电机已经安装上去，我们现在试一下。这个声音还是和原来一模一样，只剩这个差速包了。那最后我们只能把这个差速包给它拆掉，换一个这个差速包试一下，看这个声音还有没有。拆差速包需要把两边的半轴都给它拆掉，这个差速包才能拆掉。现在我们这边的半轴已经拆掉，另一边呢，我们现在把轮子拆掉，这个半轴也要拿出来，差速包才能拆掉。因为我感觉这个声音是从传动部件发出来的，这台车的整个传动部件都已经基本全部拆掉，更换了一遍，现在只剩这个差速包了。现在我们就把这个电机先给它拆掉，然后把这个差速包给它拿掉。我们看一下这台车，这个车主开了也就10多天，他说刚开始的2-3天是没有这个声音的，后来就是这个声音会越来越大，特别是拉货越多声音越大。我们看一下这个差速包里边这个油是不缺的，然后这个整个传动系统后桥都已经拆空了，这个差速包如果再换上去，这个不是这个差速包的问题，那接下来就不知道是从哪里找原因了。好，这个新的差速包里边油我们已经加足之后，现在开始安装了。这个差速包安装好之后，这个电机我们还是装它原来这个车上的这个电机，因为这个电机已经排除，不是电机的问题。好，现在接着呢，我们把两边的半轴和轮子都给它装回去。我们这一次看一下这个声音还有没有了。好，这边已经安装好，我们现在把另一边这个轮子和半轴都给它装进去。大家觉得这次这个声音还有没有？现在我们轮子已经装好了，我们现在把千斤顶放掉试一下，看这个声音还有没有。现在声音已经没有了，正常了，果然就是这个差速包的问题。那下个视频我们把这个差速包给它拆掉，看一下里边是什么原因造成的有这个声音。